要介绍一下搜寻引擎的一些小技巧，我相信老师平常都有在用，对不对？搜寻引擎一点我也用，但是也许这几种方法你可能没有特别用过，给你们参考一下哈。来，老师有没有用过知识图谱？好，搜寻引擎当时有这个名称，目前中文的部分还没推出，但是英文的有，英文的有，我们。这里呢有一个网站哈，它有介绍，我把这个部分呢给您看一下，您可能就会比较清楚，哎，到底什么叫知识图谱？也许你觉得说，哎，现在搜寻引擎确实已经很厉害了，对不对？它能够找到很多东西，平常呢，你用关键字下去，哎，就可以找出相关的。可是问题在什么？今天如果你要找一个景点，找一个事件，找一个人物。我们呢平常都是出搜寻的结果是不是像这样出现，对不对？可是呢如果以这个来讲，他找周杰伦，可是呢知识图谱就是右手边这个功能，也就是说今天如果你找的是比较知名的人也好，物也好，事也好，他会先好像一个百科全书一样，先把他相关的资本资料就把它列出来。所以老师应该有用过那个什么叫维基百科，有没有？会跟我们常看那个百科全书的道理是一样，就是把相关的东西先整理出来，给你一个基本概念之后，你再怎么样，再来找跟它有关的东西，这样可以找得更完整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们来试看看哦，比如说你看哦，这个知识图谱哈，好，你看这个找周杰伦，有没有发现他的右手边？有没有先把他的基本资料先把它弄出来，对不对？你看哦，除了他的什么时候生的、几岁都是知道，有没有？如果你找的是女性，也许三围也会有，连身高也有，对不对？你看他做过的职业，连爸爸妈妈几项都忘了，三六百天哪，对不对？然后他在哪里出生的？以前我还真的不知道在哪里出生的，这在哪里？林口，对吧？哎，我如果透过这个方式，是不是就对他更有一些基本概念？那你往下找找看，跟他相关的人有没有？这个也许我不认识，这个我知道，他们曾经有过。您应该了解那个概念的哈，所以我如果在搜寻关键字的时候，虽然这些资料您确实可以透过搜寻找到，可是你要一笔一笔慢慢找。对不对？可是我先把它整理一个基本概念之后，你再来找，又可以找到更丰富的资讯，这叫做知识图谱。那这个部分呢，中文暂时还没有推出，它主要现在在建置英文的部分，它等于这个叫人工了哈，人工它会先把那个好像在做百科全书一样把它建立起来。好，这个是第一个给大家先了解的一个讯息，以后你就有机会用到。那第二个这个呢，目前也是只有英文的，可是慢慢的会有。别的出来，我给各位看一下这个部分呢，相信大家对那个 iPhone 有没有有一个叫 Siri 啊，语音助理，好像这是它很重要的功能，对不对？这个跟那个概念一样，我们今天在用搜寻引擎的时候，我就直接进来，平常我们用搜寻引擎找关键字没有错，它会给你很多资料，可是你有些时候需要他聪明一点。什么叫聪明一点？可不可以请你先把我过滤出来？我如果说我要去哪里，你就是给我那个地方就好了，麦搞公那些狗屁啥。哦，那比如说你如果今天问他天气，天气如何？请问他要回答你的是哪里的天气？是你所在地的天气，对不对？你就不用告诉我台北几度，好、哦，也不用告诉我纽约几度，我只要知道。我现在在的地方的天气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我问他现在的天气，他会怎么回答你呢？哦，他就知道了，你看哦，他有没有很聪明？他知道你现在在台北，对不对？他只告诉你台北的天气不好，你如果在 Google 查天气，那就完了，他会告诉你太多。可是呢，他说告诉你这个，还要告诉你哦，哎，最近的一些预测哦，有没有最新的？有没有台北的气温、湿
湿度啦、啊、这些，甚至告诉你相关的资料统计出数据有没有都是台北的，这是那聪明的地方。也就是说，这个跟我们只差在它不是用讲的而已啦。好，所以你可以透过这个方式，这样子是不是搜寻引擎就变得再聪明一点？好，所以这个是两个不一样的概念哦。Google 它很厉害，可以找很多，可是呢，我们现在呢慢慢有其他的人想要比较有知识性的搜寻，好，可以用这种方法。那么下面再往下这个呢，这个中文也有的，哎，这个中文也有的。平常老师有没有用过 Google 去找图片吗？哎，找图片不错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来看看哦。你看，如果你用 Google 来找图片，平常我们都是这样找图片，然后就放进去，就打关键字嘛。可是老师也没个经验，哎，我看到那一张图，我就想不起来那好像是谁画的，我就对这张图有印象啊，可是我不知道那个关键字是什么。枪，你要这样要怎么打？这样要怎么打比较好？又不能把你的脑袋瓜里面的抠鼻一份出来，所以呢，其实可以这个方法哈，你看一下，来，我找看看我的啊，糟糕，这个图已经看这张啊，好的，比如说我想要找这张图，可是，请问哈，你要找这张类似的，就是这张图，你要用什么关键字 ？My story 完了，我可能吹了音，所以这个时候呢。搜寻是可以这样玩的，你看我丢它，有没有就会找到跟它相关的？有没有发现？以图找图，也就是说，今天也许那张图片你有了，好，或者你有那个，你用拍下来也好，那我就用那张图直接拖进去就好了，这样您清楚了吧？对不对？好，所以。您看呢，用这种方法就按着它丢丢丢丢到这边丢上去就好了，那你就可以用它去找。那很多时候我会用这样找什么，因为有些时候我们的图是比较小张的，我想要找比较大张的或者类似的，我就利用它好找比较大型的，有没有？那甚至呢，它还很聪明，它跟你讲，的确我当初找的关键字就是找那个部落格的背景图，有没有？它还把你关键字弄出来。那以前除了这种方法外，还有一个是这样子，就是你平常在找的时候，比如说我找的叫做部落格的背景，那你找一定会找到很多。假设你想要找，你想要找跟它相关的，你会怎么办？平常你可能只能从下面按，对不对？老师有没有试过？今天应该意外一下，你们搜寻挺难，做去逛台积木。你看我上一找，你看都是跟他一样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还蛮不错。另外一个好处啦啊、哦，可能机械课程比较少机会啦，像我们是那个视传视觉设计的，就有一种功能派得上用场。你的作品，有些人会怎样盗用？有没有智慧财产权的经典？下午老师会提到那个盗用 CC。好，那你。你可以用这种方式，比如说或者老师你的作品啊，你就拍照起来，你就把它丢过去，然后就找看看网络上有没有跟我一样的，看他是盗用的还是还是怎么样的情形。那我可以用这种方式去找，您大概了解的哈。所以这个是我们在搜寻引擎可能老师比较少会去用的一个功能，跟大家稍微提供一下。虽然前两个目前只有英文的，但是第三个我相信是有机会用到的，好，有机会用到的。那